这是一起真实的机密事件，当时美国多个州的居民都曾亲眼目睹过一切的发生，就连当地州长都亲口承认了这件事。很快，为了不引起民众的骚乱，政府马上平息了这股舆论风波。但关于这件事的传说，至今还流传在暗网上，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凤凰城光点事件。在1997年，美国亚利桑那州的傍晚，当地大约共有700多名民众目击了 UFO 飞碟，停留时间长达1个小时才缓缓飞离，有近百人都拍到了飞碟的样子。但就在 UFO 消失后，离奇的事情发生了。随着飞碟的离开，有3个高中生也离奇消失了，就像是凭空消失了一样，至今都没有找到踪影。此事件在当地引起民众大规模抗议，要求政府公开飞碟信息，以及承认3名高中生被外星人劫持的真相。迫于压力，事件发生后不久，亚利桑那州州长便紧急召开了新闻发布会。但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州长一套官话说的是半分不漏啊，最后还用假外星人的方式否定了凤凰城事件。但因为这件事牵连甚广，连空军基地也出面为此道歉，说大家看到的 UFO 其实是他们在训练时发射的信号弹。但民间群众不买账啊，有物理大能亲自出手做实验，否定了信号弹的解释。但慢慢随着时间的推移，官方始终和群众打马虎眼，此事件也渐渐被淡化，不再被人们提起了。直到2007年，当年一个失踪高中生的妹妹，经过10年不懈的努力，终于找到哥哥离家时带走的一台家庭 DV。原来当年凤凰城 UFO 事件刚发生时，上高中的怂哥还是天文小组的成员，他从小就喜欢拍摄家庭录像。事发时，怂哥同组的2个好兄弟邀请他一起去附近的山上近距离拍摄飞碟。怂哥想都没想就答应了，因为天文小组在学校里最没有存在感的小组啊，没有妹子会想不开来看星星啊。如果这次能近距离拍摄到飞碟，怂哥盘算着，那我高中3年不整上优先择偶权了吗？3人当即拍板决定啊，就干这一票了。怂哥回家偷偷带走 DV， 去了山头和2个好兄弟会合，但就是这么一去，然后就再也没有回来了。10年后，本地一个开发商在勘测凤凰山附近的一片荒地时，意外找到了这个已经损坏的老式 DV， 因为刻着有怂哥父亲的名字，并且当地人都知道，这么多年来，怂哥一家没有放弃过寻找怂哥这个倒霉孩子。开发商觉得这个东西可能有用啊，就联系了怂哥的妹妹，把 DV 交给了他。怂妹拿到相机时，本来已经不抱希望了，经过10年的风吹日晒，相机外部已经完全接近报废。但万幸的是，包裹在里面的卡带保存的还算是比较完整。怂妹找来了专业的技术人员，修复了里面的部分视频，但看到里面的画面时，所有人都震惊了。这是一段非正常拍摄的画面，在画面中，3个高中生刚把车开到凤凰山脚下不远的地方，他们开始徒步上山。此行的目的就是为了找到山顶近距离拍摄 UFO。在上山的路上，3个人很快就察觉到了事情的严重性。一路上，3人发现了很多被烧伤的动物尸体。在这座没被开发的深山里，岩壁上还画着不明觉厉的符号。3人互相给彼此壮胆，等他们拍到外星人后，我们可就算是扬名立万了。但此时3人还不知道，前方等待他们的可不是什么光明的东西啊！很快，3人又翻过了一座山，终于在下午太阳快落山时，爬到了附近最高的一处山峰。3人在这里简单的休整了一下，就开始等待了。这时太阳也快落山了，突然有人发现不远处真的出现了一个亮光，紧接着那个光点就在夜空中急速飞行，然后开始分离，最后消失。3个人很兴奋呐，其中一个人提议下山去找那个亮点消失的地方。怂哥本来有点害怕，但被身边人一怂恿，一咬牙还是跟上了其他2人的脚步。路上天很快就暗了下来，深山里更是漆黑一片，几个人越走越心慌，开始后悔当初的决定。3人最后还是决定直接回家，但诡异的事情也就在此时发生了。天太黑了呀，他们根本找不到来时的路啊！指南针也出现了问题，磁场不知道被什么东西干扰，导致指针一直在乱转。终于在恐惧和压抑下，3人在一个路口出现了分歧，但带头的人坚持自己没有走错。没有办法，怂哥只能跟着往前走。可刚走没多久，远处就传来了奇怪的嗡嗡声，这荒山野岭里听着可就有点瘆人了呀！3个人都有点麻爪了，他们来回翻看指南针，希望仪器可以好起来，给他们指条明路。但中间那个愣头青硬是坚持自己没有走错，挑了一个豁口就走过去。剩下怂哥2个人是跟也不是，不跟也不是啊！如果走进更深的山脉里，那等着他们的可真就是死路一条了。就在2个人犹豫时，刚才的嗡嗡声更大了。随着巨大的爆炸声，一个巨大的光球带着刺眼的光芒和震耳欲聋的轰鸣声向他们飞了过来。
这是一盘遗失了10年的录像带，也就是这盘录像揭秘了全球最著名的凤凰城 UFO 事件背后的真相。巨大的光球从2个人头上飞过，在怂哥和同伴都惊魂未定的时候，另一名同伴马克跑了回来。他告诉怂哥，自己在不远处看到了他们来时的车。3个人明显都被刚刚的光球吓傻了，一路上顾不上说话，匆匆赶回车上。3人才缓过神，他们激烈的讨论起来。马克说自己刚刚走着的时候，突然看到了一个发光的大光环出现在自己的头顶，自己当时被吓坏了，站在那儿一动都不敢动。但幸好那个光环停留了一会儿就飞走了。当车子启动后，3个人的情绪才逐渐稳定下来。怂哥甚至还有点小激动啊，因为刚刚的画面都被自己一五一十的拍下来了。他们终于如愿以偿近距离目击了 UFO， 但2人没注意到的是，马克却显得比较紧张，不停的喝着水。果然，车子刚开出去没多久，那个光球又出现在了车的后面。很快，伴随着巨大的轰鸣声，光点在车身一闪而过，然后全车就断了电，停在了路边。3个人又惊又怕，于是准备下车步行离开。但就在收拾行李时，马克鼻子突然开始流血了，意识也开始变得模糊起来。怂哥2人吓了一跳，马克却摆摆手表示自己没事。可3人步行没多久，马克就自顾自地往路边的杂草里走去。怂哥和同伴怎么叫他，他都没有任何反应。怂哥察觉出来马克不对劲呢，急忙追了上去。但就在这时，巨大的轰鸣声再次响起，这次的势头比前2次还要大，气流卷起了地上的石块和杂草，像雨点一样扑在人脸上。2人还来不及反应，马克就消失了。剩下怂哥2人不信邪呀，又找了一会儿，还是什么痕迹都没有，就好像马克这个人凭空消失了。同行的女生彻底崩溃了，大哭起来。在怂哥的安慰和鼓励下，他们站起来继续往前走。可刚走没多久，女生说自己也有点累了，想坐下休息一下，然后也开始流起了鼻血。他们刚坐下，不远处就传来了狼的嚎叫声，2人吓了一跳，也不敢耽搁了，便继续赶路。但刚走出不远，路边就发现了狼的尸体。而此时女生的鼻血也越流越多。突然，女生说看到了自己的父亲在呼唤自己，说着便不管不顾的往前走。紧接着，巨大的轰鸣声再次响起，女生追在光点后面，一边跑一边大声呼喊。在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诡异的环形机械物体，而奔跑的女生也被一股神秘的力量吸到了半空中，消失了。而录像机也被未知力量损坏了。等相机画面再次恢复时，怂哥似乎找到了一个废弃的铁皮屋，在里面躲了起来。看怂哥的模样，显然是经过了一场奔逃。怂哥刚准备擦去脸上的血迹，但就在此时，诡异的事情再次发生了。水池里的水突然被倒吸起来，屋子里的一切都摇晃起来。很快，房顶就被掀开了，摄像机也被甩了出去，怂哥被吸走了。摄像机被飞船卷起的气流裹挟着飞到了半空，然后重重摔在了地上。此时天亮了，一切都结束了。这是2017年上映的电影《凤凰城遗忘录》，根据凤凰城真实事件改编的。阿松哥少说啊，那也得有个10多年没见过此类的片子了。全片没有一个外星人的镜头吧，但却把科幻恐怖的氛围拉到了极致。如果有喜欢类似伪科幻恐怖的小朋友啊，这部电影你不容错过呀。